Hello， 大家好，我是龙来。那刚刚原本在录其他的影片哦，然后录到一半呢，嘿，就发现我们的这个开发者日志啊，出现了新的东西啦。没错，就是我们之前一直有提，有在这个不时提到过的第二次的一个大规模更新哦。那也就是会有我们的一个新的恶绝角色。那不知道会不会有新的角色跟着一起出来啦？不过我们就先一起看下去吧。好啦。那这边是开发者访谈的影片，大家有兴趣就自己点进去看。那我们就先一个一个看。来，首先第一个的话呢，就是我们的二绝角色亡灵铠甲以及弗兰肯啦。那新增次元黑洞，里面多了一个次元团战哦。那这个次元团战的话呢，是单挑的，是为单人挑战的团战模式。游戏方是不是对于中文的理解有些出入？单人挑战的团战模式，团战不是就是团体吗？还是他硬要扯说，哦，没有，我们是魔灵一个团体，不是，你游戏里面有哪一个关卡你只用一只魔灵的？除了玩家刻意为之以外，有哪一个关卡的限制只能用一只魔灵的吗？没有吧？所以单人挑战的团战模式到底什么意思？你就直接说单人挑战的模式就好了，为什么要多一个那个呢？还是他也是你可以一个人组三队，但你也可以找三个不同的人。如果是这样，我就接受。不然的话，他特别写了单人挑战，我自己是觉得，可能我们对于中文的理解有些出入啦。那当然，这边就是之前一直有提到的哦，希望官方可以去开放这个古代金炼石跟金魔石的一个可以浓的地下层。那我们这边也开放了，是没有什么问题的，除了叙述的部分以外。那再来的话呢，是全新的二绝角色，我们的亡灵铠甲以及弗兰肯，然后新增次元建筑，可以增加次元的储存上限跟补充速度。OK， 因为现在的次元能量的补充速度其实蛮久的，我记得两小时才一点而已，所以有了这个建筑的话，可能我们这个无论是二绝角色还是浓这个次元裂缝的这个效率就在更高，然后增加异界地下层 BOSS 虚弱的伤害，代替将其虚弱时间减半。OK， 所以这是我们之前提到的，就是可以。就是最好是可以去优化异界龙的一个通关时间啊，这边确实也做了优化，绝对是给他一个大拇指的啦。深渊之城的更新周期哦，怎么样？从六个月调整成一年，那看起来是大家觉得六个月要一直要六个月要改一次队伍，六个月要改一次队伍，可能觉得很烦吧？OK， 这个没什么意见，因为其实我们也还没有体验过六个月改一次赛季的情况，所以你说这边直接改成一年，我自己觉得没什么意见，对，没什么特别意见，因为其实我们没有体验过，你没有比较就没有伤害，所以这边没什么感觉。然后再来往下面看，这是次元掠食者哦，每个月，什么意思？次元掠食者将以进化的更强大以次元团战的形式出现，既有的次元掠食者内容从次元黑洞地图当什么？所以以后没有次元王了吗？他这个的意思是以后没有次元王了吗？哦，看到了，所以他未来就是会把这个次元掠食者这个黑洞他的一个奖励哦改成任务的形式，等于说每个月还是会有次元掠食者的一个。就是跟现在次元掠食者一样，可以取得那个六星远古符文的道路。只是，不过说实在话的，我自己觉得这个关卡不知道怎么样。我们先看一下，一样需要使用15只魔灵，每阶段各5只，然后一样分难度。OK， 所以看起来是这样子嘛，所以这个东西应该也是一样。我们它每一个队伍会有限制，那。所以他的团战的意思是魔灵团体，不是玩家团体。好，然后阶段一的话是只能使用原四魔灵，然后阶段二是只能使用原三魔灵，然后最后是所有魔灵都可以使用。他这边没有其他的部分，我觉得就是可能跟之前的次元掠食者没有差距太大，但是可能会有一些小改动。但我比较在意的是，那未来到底就是他的一个数值会不会有这种乘以十除以，就是
攻防体乘以时速度除以时的这个部分。然后如果没有的话，那其实对于新手来讲就是一个比较不好的消息，因为其实原本的四元掠食者新手是很好通关的，但是现在这个看起来它还有分阶段，它还有分那个难度一阶到五阶，对不对？这边有写，有这边好说难度总共分成一到五阶，所以换句话说，应该就不会像次元掠食者一样是可以很轻松通关的。不过没有意外的话，他每个月的任务应该是会让新手也是可以轻松通过的，就变成说这个关卡它不是一个新手可以很轻松通过的。但是如果你只是要拿奖励的话，对于新手来讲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的。然后再来，新的二绝角色要登场了，我们的这个科学怪人。那哦，看起来好像没有太多的差别，不过就是感觉变帅了啦。王林铠甲这个，不是这两个角色，我怎么觉得他不像是二绝，他比较像是 skin， 他比较像是 skin 哎、欸。好啦，那我们这边就一样一个一个看啦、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好，这边一样嘛，我们的这个官方先释出了某一个属性的王林铠甲跟科学怪人，那我们就来看看是不是可以从他们的技能中看出一些端倪哦、喔，来。首先，我们的亡灵铠甲的部分的话，它是这个给了光属性的一技能的进化，就是晕眩的几率提高了。OK， 没什么太多的问题。二技能的话呢，以无法抵抗的攻击的强力攻击敌人，并弱化两回合防御。对，这什么意思？它的这个无法抵抗的意思是这个破防是一定上得到的吗？就像是风跌冷却那种感觉吗？如果是的话，那好像还算不错。如果是的话，如果是一定可以破防的话，那我觉得还算不错。然后再来看他被动技能，他三技能原本是什么？是打三次，然后 80% 的几率进补两回合。那现在改成什么？攻击敌人，若敌人处于防御弱化的状态的话，将会根据自身的防御增加威力，增加伤害量。然后呢，额外攻击敌人三次。不错哎。所以说，他如果使用二技能，等于说他使用二技能，因为无法抵抗，所以除了免疫以外，应该没有意外，这个技能除了免疫以外，一定可以上到破防。所以他等于说，他可以上到破防之后，一定可以再去接三技能了。如果是的话，那还不错。我们等一下看一下他的技能 CD 啦。不过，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那光铠甲，我觉得，一技能可能还好，因为。二技能看起来可以自主的去接到被动，但一技能就是需要搭配其他技能。可是，如果今天、给他装暴走符文的话，等于说他可以先使用二技能，一个暴走再接一技能，然后一技能因为接被动技能很强很强我觉得可以期待一下他的系数，而且他是防打。OK， 然后再来我们来看一下风科学怪人原本的被动技能，一二技能应该就稍微强化几率嘛，这边看起来没错。一二技能稍微强化几率，那这个二技能的话，就代表着水科学怪人的二技能应该就是一样，那个挑衅几率提高，没什么问题。那他的一个被动技能是什么？原本是每增加一个强化效果，防御力增加 25%， 每增加一个弱化效果，攻击速度增加 25%。现在改成什么？现在改成原有的效果依然存在，但是每当自身被赋予强化或弱化效果的时候，攻条会增加。但攻条增加不会适用于开场哦，所以等于说我装上免疫，装上保护符文，不会开场不会提条，不会开场不会提条。我怎么觉得好像还好啊？不过这个造型，这个造型是浩克吧？这是绿巨人浩克吧？这个造型是绿巨人浩克吧？完全一模一样然后以后就叫浩克了，以后那个风科学怪人就要改成风浩克了。不过。我觉得风属性的给我感觉还好风属性的给我感觉是还好。然后呢，后面这边就是任务嘛，就是我们前面说的那个远古符文的任务。那这边可能大家都自己稍微看一下下，就是未来取得，就是替代这个次元掠食者取得远古符文奖励的一个地方哦。然后 ，OK， 这边也没有什么特别。然后这边是我们的这个次元能量建筑的一些介绍。然后再来呢是虚弱时间减半，然后增加虚弱状态下的伤害量，
所以等于说这个通关时间会稍微加速吧，通关时间稍微加速，然后这边会有这个时间的记录。OK， 因为其实说实在的啊，这个异界地下城我原本最近有在配一些速抓队，可是真的我发现速度真的快不起来，就是在那个虚弱状态，真的是要打太多的时间，那个时间是一定会用掉的。那现在如果虚弱时间减半的话，可以看看到时候会不会有速抓队可以登场哦。到时候九月会有精灵的深渊之城，然后十一到十二月才会有审判跟钢铁，就是魔矿的深渊之城登场。那我们这边就顺便来猜一下好了，我们顺便来猜一下，就是那五鼠的这个科学怪人跟亡灵铠甲二绝后到底会长什么样子哦？那我们就一个一个看。首先火属性的话呢，一技能应该就是一样嘛，就是晕眩几率提高。二技能应该也是一样，变成无法抵抗的破榜。然后三技能呢，原本是战斗开始时根据防御力增加体力上限。那我猜啦，他可能可以去改成说，改动之后是根据体力上限增，就是附带追加伤害。那就是变成说我加防等于加血，我加血等于加伤害。未来这个角色就只要无脑的撑防御，这个角色就会有一定的弹，可以作为一定的弹打。我猜啊，我猜，我自己猜测，大家也可以跟着我一起来猜嘛。然后水属性的话呢，旋转攻击所有敌人，这个呢，强力的攻击敌人。哎、欸，但这个是攻击所有敌人，那这个应该，我猜，这个，可是因为它的几率不是百分之百，所以这个用无法抵抗好像也怪怪的。这个二技能不知道会怎么改动，这个二技能可能会有所差别，因为火铠甲跟我们刚才看到的光铠甲，它的这个二技能是单体，它是单体，那等于说二绝之后是单体必定破防。可是因为它是群体，我猜它应该不会有一个群体必定破防这么强大的能力，所以我猜应该可能会朝向其附带其他的弱化效果来走吗？不确定哦。然后被动技能是免疫持续伤害效果，并受到攻击的时候以 50% 的机会减少攻击者的攻击速度。其实这种被动技能的角色我都很期待他的二绝哦。免疫持续伤害，那他如果进化的是什么？如果今天可能被攻击的话，还会给予自身防御 buff 吗？啊，还是他未来改成不会是免疫持续伤害，但是如果受到持续伤害的话呢，原本是扣 5% 变成回5%血量，就是变成说他未来是他不止不怕持续伤害，他还喜欢持续伤害，有没有可能？不知道，这个我还蛮期待，因为他感觉原本就是被动技能的角色，真的改动的上限是非常非常高的。那风铠甲的话，应该就是单纯的去增加他的一个三技能伤害系数吧。那我猜可能就是二绝之后，他的这个防御的条件就直接无视，就是直接可以锤出无视防御。我自己的感觉啦，那光属性刚才我们介绍过了嘛，那暗属性的话，其实我觉得暗属性是一个很不错的角色，因为它的三技能是一个群体的破防降攻，然后还有近强化效果，它算是一个非常好用的群体控场角色。但是说实在话，原本来讲，我觉得暗铠甲就是一个我觉得蛮有机会去做出场的角色。你现在要问我说它的二绝三技能会怎么改动，我好像还真的没想法欸，我好像真的一时间是没有想法的。不知道大家觉得暗傀儡会怎么改动啊？我自己是没想法啦。然后科学怪人的话，应该火科学的改动幅度应该是比较小一点，因为它本来就已经很强大了。然后二技能的话是，我猜应该减少退条的上限，应该是减少退条的上限。然后水科跟风科的二技能一样嘛，就增加挑衅的几率。那现在等于说吃满技能之后，它原本现在是 75%， 那改版之后就会变成 100% 了。然后被动技能是免疫弱化效果，并且被敌人暴击攻击时会增加 30% 的攻击条。那这个的二绝我猜啦，我自己先猜看看，可能是第一个，要嘛增加提条的百分比，要嘛被暴击攻击的时候增加自身的防御 buff， 又或者是从一定要被暴击才会增加攻条，改成不用暴击也会增加攻条。我往这三个方向去猜，当然有可能最后实际的改动差很多，这也是有可能的。然后风科学怪人我们刚才介绍过了，就是我们的绿巨人浩克。
然后光科学的话，他的这个三技能其实我还蛮期待，因为他原本打四下，加上如果体力上限低于自身，或是有负面状态的时候，就会追加两次的伤害，等于说他基本上是可以打到六次伤害的一个角色。所以其实我还蛮期待这个被动技能到底会变成怎么样的，因为原本他的一个就是打六段，其实就是算蛮有料的了。然后按科学怪人的被动技能是以受到攻击的次数为一定比例造成 增加伤害量。以受到攻击这个如果要强化，我跟你讲，我有一个想法，以双方除了按科学怪人以外获得回合数的这个数量为一定比例增加攻击力，这样就变成说你不一定要一直打按科学怪人，他也有机会可以叠出不错的伤害量。你只要一直放着他在那边，就有机会叠出伤害量。那因为他每一次输出都会初始化，所以也不用担心他一直站在那边，然后默默打着打着，或是用什么其他的技能，然后就是默默的就把这个被动伤害叠得很高，也不用太担心这个问题哦。我自己猜啦，可能可以改成以回合数为比例增加伤害量。好啦，以上就是这一次的一个我们的这个开发者日志第二波更新的一个公告，那以及我们顺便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一次的二绝，还有我自己对于二绝的一个神棍的一个猜测哦。那这一次会有新角色吗？我不敢肯定，但我只能强力的建议各位，强力的建议各位就是把卷留下来，好吧？我们把卷留下来。好啦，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大概到这个地方告一个段落，大家也可以在影片下面留言，我们可以一起讨论看看，你觉得这一次的二绝角色到底会怎么样的去改动哦。好啦，那我们今天的影片都到这个地方告一个段落咯，我们就下部影片再见啦，大家拜拜。